期待已久的夏目有人帐第7季终于来了。夏目家中出现了一只可爱的小妖怪，它有着和猫咪老师一样的外表，平常喜欢盯着墙上的钟摆发呆，虽然看上去有些弱不禁风的样子，却会在夏目遇到危险时挺身而出。这天，夏目像往常一样归还妖怪的名字，作为谢礼，妖怪送给他一个瓶子，里面装着树龄300多年的樱花树，被雷电击中后烧成的灰烬。要是用它制作酒杯的话，在喝酒时就能闻到樱花的香味，而要是制作成花瓶的话，里面的水永远都不会枯竭。但夏目觉得自己只是做了该做的事情，所以本想拒绝对方的好意，可妖怪却突然化成云团离开了这里。无可奈何的夏目只能收下这份礼物。田沼在得知这件事以后，便送了一些制作陶器的陶土给他。为了不辜负大家的心意，夏目打算用这些材料制作一个花瓶，不过尝试了几次都有点不尽人意。猫咪老师一直在旁边嚷嚷着要制作酒杯，于是夏目便分给他一些陶土。看着猫咪老师在一旁努力的身影，夏目突然间有了创作的灵感，便用剩下的陶土捏了一个玩偶。なんだこれは。にゃんこ先生。バカ者！遊びではないんだぞ！ごめん、つい。这时，犬智慧的妖怪们突然闯了进来。他们本来是想找猫咪老师饮酒作乐的，结果无意间撞飞了放在桌上的瓶子。看着里面的灰烬随风飘散，妖怪们立马跟夏目表示歉意。温柔的夏目自然原谅了他们，反而是猫咪老师在旁边痛哭流涕，心疼自己再也喝不到樱花味的美酒。为了安抚猫咪老师受伤的心灵，隔天夏目带他去吃最爱的甜品。他们到家后发现塔子阿姨趴在地上，原来她不小心将硬币掉到缝隙里面。夏目刚想上前帮忙，硬币就自己从旁边滚了出来。回到房间后，又发现图钉散落一地，抽屉也有被翻找过的痕迹。结合夏目刚才隐约看到的黑影，他怀疑是不是有妖怪闯入了家中。当天夜里，夏目做了一个奇怪的梦，梦里他像陶器一般碎裂开来，边上还有一个僧人露出非常悲伤的神情。他想开口告诉对方自己没事，却怎么也发不出声音。紧接着夏目便醒了过来，一睡醒他就看到了猫咪老师。夏目这才意识到自己制作的玩偶竟然活了过来，可等他追出去时，对方已经消失不见。猫咪老师在得知这件事后，觉得应该是灰烬在飘散时落了一些上去，再加上夏目自身强大的妖力，让这只玩偶成为了特殊的容器，就像猫咪老师附在招财猫身上一样，肯定有某只妖怪附身在玩偶当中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夏目总是会在家里的各个角落看到迷你猫咪老师的身影。起初夏目也想过把它抓住，但这只妖怪并没有做什么坏事，大部分时间不是躲在某个地方休息，就是安静地盯着墙上的挂钟看。渐渐的，夏目也放下了戒备。这天，夏目听塔子阿姨说起家里有一个茶碗无缘无故消失了，会拿走它的显然只有那只妖怪。于是夏目就想去找他询问缘由，可还不等他跟猫咪老师行动，小迷你竟然主动出现在他们面前，身后还背着一个巨大的包裹，看样子是准备要离开这里了。紧接着他来到猫咪老师面前，通过意念跟他进行沟通，拜托猫咪老师将自己的话转述给夏目。他先是感谢夏目这阵子对自己的照顾，随后又拜托他将茶碗送给自己，但这个茶碗是属于塔子阿姨的。还不等夏目开口跟他解释，小迷你就直接从窗户离开了这里。被逼无奈的夏目只好追了上去，他们一路朝着森林深处跑去。不久后，来到一处充满妖气的地方，这时突然出现一只妖怪偷袭夏目。等猫咪老师发现时，已经来不及了。危急关头是小迷你突然出现，随后小迷你跟他们说明了自己的来历。它本是从佛像上掉下的一块碎片，被人捡走后跟粘土一起制作成了陶器，摆放在附近的一座寺庙当中。它的主人一直非常的爱惜它，直到某一天它被飞来的棒球打碎。由于缺乏回到本体的力量，小迷你的灵魂只能四处游荡，最终在经过夏目家时，发现了这个不可思议的容器，于是便暂时寄宿在其中。而且这个玩偶跟它以前的容器不同，在适应后竟然能够自由的活动，所以他就想用那个木质的茶碗当船，回到自己本体所在的位置。但在走之前，他还有一件事要办，就是除掉盘踞在寺庙附近的2只妖怪，以免他的主人被妖怪所害。说完，小迷你便再次出发了。夏目好不容易才拦下了他，因为刚才的战斗让他的手上出现了裂痕，如果放任不管，很可能会碎裂开来。随后他用布条帮小迷你先固定了一下，看着面前这个温柔的人类，小迷你忍不住想起了自己的主人。虽然孩子们打破了他心爱的摆饰，但温柔的主人还是笑着安慰他们。等他们离开后，才露出悲伤的神情。当时的小迷你无法动弹，也不能开口，他很想安慰主人，却也办不到。他常常在想，如果自己是一只真的鸟的话，就可以躲避飞来的棒球，让主人不会陷入悲伤当中。这时猫咪老师察觉到有妖怪靠近，话音刚落，一只妖怪从地下突然钻出，一把抓住了毫无防备的小迷你。妖怪察觉到他身上蕴含着让人恐惧的力量，所以想率先解决掉小迷你。幸好有夏目跟猫咪老师在场，在他们2个的帮助下，小迷你顺利从妖怪手中挣脱。虽然他身上的裂痕越来越多，但为了守护自己主人的安危，他还是义无反顾地朝妖怪冲了过去。最终小迷你成功除掉了妖怪，不过他自己也变得伤痕累累。
夏目用布条再次帮他修补了一下，只要能撑到跟本体会合就没事了。随后他按照小迷你的意愿，将它放到像艘小船的茶碗当中，祈祷着它能平安无事地抵达本体身边。きっとミニ先生は無事にあるべきところへ帰るのだろう。なんだ。なんでもないよ。